这事儿是我一个同学说的，他公司妹子的故事。这个妹子姓戴，南方人，独自在这边上班，养了只狗作伴。狗都是喜欢有人陪的。小戴白天上班，晚上回来就要陪它玩。这狗有时候玩高兴了，晚上睡觉都会起来叫人。开始它是用爪子扒拉，某次把小戴脸扒拉破了，被教育了一顿，以后学得温柔了，用舌头舔。小戴一般睡觉手放在被子外面，它就舔手。后来成了习惯，天天晚上不定点，只要它醒了就过来舔几下。某天小戴睡着呢，又觉得手被舔，他知道是狗来了，所以也不在意。可是今天舔起来没完了，小戴有点烦，随手一呼拉，平时这样就会呼拉到狗头，狗就跑了。可是今天呼拉几次啥也没呼拉到，手还在被舔着。小戴一生气睁开眼，同时开了开灯，打开灯把他吓一跳，舔他手背的不是狗，是一个小女孩。为啥说是小女孩呢？看头型就知道，估计也就2岁左右，矮矮胖胖的，低着头看不到相貌，穿的却是很卡通。第一眼看到不是狗，小戴吓了一跳，直到看清是小女孩他才放下心，迷迷糊糊的也没想到怎么大晚上的家里回来个小女孩。他伸手托小女孩的脸，同时问你是谁呀？小女孩没说话，可是随着他一托抬起头来，抬头把小戴吓到了。脸可不是小女孩，满脸都是皱纹，看样子没有100也有90岁了，而且抬起头冲着小戴一笑，咧开嘴，嘴里长的不是牙，是一根赤红色的须子。小戴被吓得像触电一样，一下就缩到床角。那个说不清是老太太还是小女孩的东西没动，依然站在床边，慢慢把头低下去。小戴吓得脑子一片空白，不知道过了多久，脑子稍微清醒点，摸到了个东西。啥呢？他的手机。小戴想起来报警，可是吓得110都忘了。好在随手打开，第一个号也不错，那是个男的，一直追他，小戴一直没同意。现在顾不得，打过去哭着求他过来。很快那哥们儿就过来了，可是进不来门呀。小戴也不敢下去给他开门，正在害怕加着急的时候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。那哥们儿不是敲门吗？没有回应他，就在门外喊，一直喊小戴的名字，喊了10几声。这时那个怪物忽然消失了。小戴又等了半天，确定他不见了，才努力跳下床，飞跑过去开门。那哥们儿很幸福，因为一开门，小戴抱着他就哭，等进来安慰半天。小戴平静一点，给他一说怎么回事，他自然要在屋里巡视一番，看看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。结果一看也吓一跳，小戴的狗是住在阳台的，他巡视到阳台，发现狗被咬死了，而且是从后颈一口咬断脊椎，这一般是猫科动物的方法。第二天，小戴死活不敢住在这哥们儿生邀小戴去自己家住，小戴不去，去了自己一个女同学家，大学同学，在这个城市的卫星城住。那个女同学也是自己住，晚上2人一张床。半夜小戴又被舔醒了，吓得一个劲缩，可是这么满床闹，他的女同学居然没醒。这次是他独自忍到天亮，那个东西才不见了。天亮小戴就辞职了，赶回老家去。后来听说在老家，家里帮他找人把此事解决了。